现代台语版圣经申命记第2章，伫旷野流浪。后来，咱活倒转，照上主对我的命令，往红海的方向去旷野。咱踅西尼山真侪日，上主对我讲：你已经踅即个山区真久啦，着我对北边去。你着吩咐人民讲：恁的兄弟以扫的后代住伫以东，恁要经过因的境界，因会惊恁，所以恁着非常谨慎，毋通惹因的地连骹会当踏遐尼细的位，我着无要互恁。因为我已经将以东互以扫做家业，恁着用银甲因买粮食来食，买水来啉。上主恁的上帝伫恁做的逐项事，拢赐福恁。恁行即个宽大的旷野，伊拢甲恁看顾。这40年，上主恁的上帝甲恁同在，恁拢无欠缺什么。所以，咱就踅过以东，就是咱的兄弟以扫的后代住的地区，对阿拉巴的路，经过以拉他、以顺加别，我对往摩押旷野的方向去。上主阁对我讲：毋通惹摩押人，毋通侵犯因的地，我嘛无要互恁做产业，因为我已经将安尼城互罗得的后代做家业。以前，以米人住伫迄个地区，因人口侪阁强，亲像阿拉族的人遐落。因嘛甲阿拉族的人共款，互人叫做利法因人。毋过摩押人叫因做以米人。这拄亲像早前何利人住伫以东，毋过以扫的后代嘛甲因消灭，煞接因住伫遐，嘛亲像以色列人伫上主赏赐因做家业的地，将原来的子民赶走相款。上主阁讲：恁着起来，过撒勒溪，对安尼，咱就过迄条溪。咱对离开加利斯巴尼亚，到过撒勒溪，经过38年久，直到迄带的战士拢死伫军营。拄照上主对因立誓的，上主的手攻击因，对军营中甲因完全消灭。人民中间的战士拢死去了后，上主对我讲：今仔日恁要对摩押的边界安尼城经过，恁行我阿门人的时，毋通惹因，毋通侵犯因，因为阿门人的地，我无要互恁做产业。我已经将迄个地赐互罗得的后代做产业。迄个地区嘛算做利法因人的地，以前利法因人住伫遐，阿门人叫因做散族名人，因人口侪阁强，亲像阿拉族的人遐落。毋过上主甲因消灭，阿门人就占领因的地，煞接因住伫遐。拄亲像上主为着住伫以东的以扫后代消灭何利人，互因煞接住伫即个地，直到今仔日相款。对加菲托出来的非利士人嘛相款，消灭住伫加萨甲附近庄城的阿维人，煞接因住伫遐。当恁着起来，出发过阿伦山谷，看咧，我已经将阿摩利人、希实本王西宏甲伊的土地交伫恁的手，恁着甲伊交战，占领伊的土地。对今仔日起，我要互天下万民拢惊恁、论恁，互因听着关系恁的风声，拢烦恼皮皮喘，拍败希实本王。我对基底木的旷野派使者去见希实本王西宏，用好话对伊讲：请你允准阮经过你的地，阮会行大路，袂偏左，袂偏右。阮会用银甲恁买粮食食，买水啉。只有拜托你准阮行过去，亲像住伫以东的以扫后代，甲住伫安尼城的摩押人对待阮共款，直到阮过约旦河，进入上主阮的上帝赏赐互阮的地。
毋过希实本王西方毋肯互咱对伊的地经过，因为上主咱的上帝互伊固执迷心，为着要互咱甲伊拍败，亲像今仔日咱所知的安尼。上主甲我讲，看咧，我已经将西方甲伊的土地交互你，等你着去占领伊的土地做恁的产业。迄时，西方甲伊的军兵出来伫雅杂甲咱交战，上主咱的上帝将伊交互咱，咱就将伊甲伊的囝以及所有的军兵拢拍死。咱阁攻出伊拢总的城，将城内的查甫人、查某人甲囡仔拢消灭，无留半个，就留精生，甲对逐个城抢来的物件做家己的战利品。对阿伦山谷边的阿罗尼甲山谷中的城直到基列，无一个城坚固甲咱无法度攻破。因为上主，咱的上帝将这个城拢交互咱，只有阿文人的地、雅卜河边的地、甲山区这个城，咱无去攻打，因为上主，咱的上帝禁止咱。